今天我要给孩子们推荐一个新故事，它是海豚传媒的《兔子先生的麻烦》。兔子先生很爱干净，每天的生活都是井井有条的，对任何事儿啊都一丝不苟。生活对他而言就是干净和安静。熊小姐呢，她有一副热心肠，却有一点邋遢不讲究，从来不生气，遇事从容，典型的乐观主义。兔子先生和熊小姐却住到了一起，那么他们能不能学会和睦相处呢？一起走进这个故事吧。有一天呐，兔子先生在森林当中发现了一座空房子，房子有一点点旧，还有一点点歪，不过很干净也很漂亮。哦，看来我得搬到这里住了，兔子先生喜滋滋地说。可是他很快就发现，对一只兔子来说，这座房子太大了。于是兔子先生在房子前的柱子上钉了一块牌子，好房子出租第二层。第二天一大早啊，兔子先生就听见了响亮的敲门声，来的是熊小姐。哦，看来这真的是一座漂亮的小房子啊，熊小姐呼噜呼噜地说。虽然有一点小，但是我很喜欢。哦，房子还空着吗，兔子先生？兔子先生仰起头望了望熊小姐。是的，他还空着，可是我本来是想找一个小个子的伙伴一起住的，比如仓鼠啦、乌龟啦。熊小姐哈哈大笑起来，她的肚子也跟着一起抖啊抖啊。啊，仓鼠、乌龟多没意思啊，你需要找一个有趣的伙伴，比如像我。兔子先生想了想，叹了口气。我们当然可以试一下，不过你上下楼的声音不能太大。所有你用过的东西都要摆放得整整齐齐，还有每周六你都要擦一遍玻璃。还有其他的事儿吗？熊小姐话还没有说完，就从兔子先生身边走了过去，直接就上了二楼。刚开始的时候，一切都是好好的。到了第二周呢，熊小姐就忘记擦玻璃了。为什么要做这件事呢？熊小姐想啊，天一下雨，玻璃就干净了，待在床上该多舒服啊。熊小姐就喜欢一直睡大觉，快到中午的时候她才起床，然后一边给小面包涂蜂蜜，一边轻轻地哼着歌，还会冲着楼下大声地喊，读完报纸了吗，兔子先生？等熊小姐在看完报纸，把蜂蜜弄得到处都是的时候，她又开始睡午觉了。在兔子先生那儿啊，生活可是另外一种样子。兔子先生每天早晨6点就起床了，先啃两个胡萝卜，然后再整理整理房间，打扫打扫屋子，擦擦灰尘，铺平小床，再给天竺葵浇浇水。忙完以后，他就坐在沙发里，心满意足地欣赏着自己的劳动成果。啊，每周五兔子先生都会烤一个又圆又大的胡萝卜蛋糕，熊小姐总会撅着鼻子闻呐闻呐，啊，是什么东西呢？怎么这么香？接着，她就拖着笨笨的步子，直接走进了兔子先生的厨房。让我尝一尝好吗，兔子先生？哦，你每周五都会说这句话，熊小姐。兔子先生不高兴了，你自己一次都没有烤过。哦，你这样一点都不可爱，兔子先生。熊小姐呼噜呼噜地说，难道你想让我饿肚子吗？嗯，兔子先生晚上躺在床上想来想去，怎么也睡不着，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哎呀哎呀，怎么办呢？熊小姐老想从我这里拿东西，她自己却什么都不做。他到处走来走去，声音大得把我的耳朵都震聋了。哎呀，你看你看，他的窗户已经脏得看不见外面的东西了。
兔子先生就这样越想越生气，后来啊，连他最爱的胡萝卜也吊不起他的胃口了，他变得越来越瘦。有一天，熊小姐问兔子先生，哦天哪，你怎么了兔子先生，你生病了吗？不，兔子先生倒是气得牙齿咯吱咯吱地响，哦，我觉得你应该轻松一点啊。熊小姐一边说着，一边躺在了苹果树下。兔子先生这时候心里想的是，我一定要把他赶走，哼。后来情况变得更糟糕了。有一天晚上，兔子先生听见楼梯上响起可怕的脚步声，他把门打开一条小缝，探出脑袋看了看，哦天哪，一只又一只熊拖着笨重的大脚掌正往楼上走呢。哦，这么多熊，兔子先生叹着气，没有一只兔子能忍受得了的。过了一会儿，整个房子就充满了吵闹的音乐声，兔子先生气呼呼地冲进了熊小姐的房间。房间里坐满了熊，两只熊在演奏手风琴，两只熊在拉小提琴，还有一只熊在吹喇叭。熊小姐正在中间兴高采烈地跳舞。你能来真是太好了，我们来跳舞吧，跳起来吧。兔子先生还没来得及张嘴说话呢，熊小姐就拉着他在空中转起了圈，转啊转啊，兔子先生的头都快转晕了，该休息一会儿了。熊小姐开始往小面包上抹蜂蜜，那里有好多好多的小面包呢。熊小姐对兔子先生说，嘿，我说这些都是我的好朋友，你们认识认识吧。那些熊一边嘟着胖乎乎的腮帮吃着牙笑，一边伸出黏乎乎的爪子和兔子先生握手，接着他们又开始奏乐跳舞吃蜂蜜小面包。兔子先生可是一场舞都没有错过，又跳了一会儿，兔子先生就有点站不住了，要知道他已经累得睁不开眼了。熊小姐抓住兔子先生的胳膊，把他送到楼下的小床上。来到兔子先生的房子，熊小姐吃惊地叫了起来，哦，看来这里不太舒服。熊小姐从自己的房间拿来两个毛茸茸的枕头，兔子先生已经很久没有这么舒服了，他把头深深地埋进枕头里，他们真是温暖又柔软，闻起来还有股香香的味道呢。就一会儿的功夫，兔子先生又累又幸福地睡着了。第二天，兔子先生早早地就从床上爬了起来，在厨房里的桌子上写了一封信。亲爱的熊小姐，昨天的音乐真是太吵了，但是不可否认，跟你跳舞却很开心。你可以经常邀请你的好朋友过来玩，但是只能在他们洗干净黏糊糊的小爪子之后哦。给你美好的祝福，兔子先生。哦，另外，我能留下那两个毛茸茸的枕头吗？晚上，兔子先生敲开了熊小姐的门。我来帮你打扫打扫房间吧，兔子先生小心地说，我想两个人一起收拾可能会更容易一些啊。千万不要一直劳动，我想保持这种放松的感觉。熊小姐一边说一边吃着牙笑了起来。兔子先生忙说，那我们就擦擦窗户好吗？你看你根本看不到窗户外面是什么样子。熊小姐一边呼噜呼噜地说着话，一边呼哧呼哧地喘着气，一边又用她的大熊掌擦玻璃。突然，她高兴地叫了起来，哦，太棒了，兔子先生，我又能看见月亮了，哦，还有星星，哦，蝙蝠，你看到了吗？还有在冷杉树那边，那不是猫头鹰小姐吗？太棒了。就这样，兔子先生和熊小姐站在刚刚擦干净的窗户后，看着月亮和星星。突然，熊小姐说，哦，现在好想吃点蜂蜜小面包呢。你呢，兔子先生，让我们再跳一跳可爱的舞蹈吧。哦，这个主意不错。兔子先生也露出了微笑。啊，看来兔子先生的麻烦是解决了。孩子们，你们有没有想过和别人相处的时候
怎么样做才快乐？其实快乐很简单，你需要做的就是走进对方的世界，对不对？来，让我们空中握一下手吧。